建议也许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大家好，我是老 Z， 好久不见，让各位久等了，也感谢大家体谅。常言道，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但若一开始只是抱着恶作剧或是小小报复的心态，最后却酿成了历史等级的悲剧，这个人该判何罪呢？接着就跟着老 Z 回到案发那一天。高雄荒废旧商办，深夜急窜熊熊烈火，防火设备东缺西漏，上百户仓皇逃生。昔日繁华轮轨城，荒行管理政坛风暴。前日吃醋倒放城乡，竟因此理由逃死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来看这起城中城大火，46死火伤案。时间回到2021年10月14日。地点在高雄盐城区福北路一栋集合式复合住宅，叫城中城。凌晨2:40，附近大楼管理员发现大楼内有烟雾飘散，原本以为是尘雾，不以为意，没想到才过了9分钟，整栋大楼迅速陷入了火海，恐怖惨叫声飘荡在火焰之中。凌晨2点多，火警现场不断传出爆炸声，民众大喊要住户快逃命。这个不用钱，危险！狂按喇叭企图叫醒楼上住户，但大火窜烧速度真的太快。恐怖！啊！这人应该走会出来呗，规栋拢够人的呢。窜烧，住户逃不了，有人拿着手机开闪灯求救，更有人站在窗边等云梯车救援，还有民众往上逃，躲在顶楼求救。这边也烧起来了，个消防队十分，啊对对，就嘣一声尔来个火烧啊，应该去动，一间啦，一间里头一电电无，家己电器留伫外口啊，这两间你听听就嘣嘣叫啊，像嘣声啦。有朋友家属吗？没有了哈，降到了哈。这个受困几楼的，知道吗？很高的，就是高楼层的。对，很高楼层的。骇人的火海场景，在场每一个人都感受到了绝望，因为附近居民都很清楚，这栋老旧建筑种种逃生设备早就不堪使用，里面住的还大多是独居老人以及社会的边缘人，却高达120户左右。能幸运逃出来的住户，个个惊魂未定。消防队赶到现场，用云梯车把九楼阿北救下来，而第一个自行逃出的住户一脸惊魂未定。面顶烟真大，啊都无法度落来就对啊，啊无法度，我门拍开，无大头冲出去，我毛巾你问我毛巾拢用弹紧硬的，哦还哪有做工个？应该是电线走啊，啊伊咧内底唔使物件放起安尼啊。起火监视器画面曝光，突然爆炸，一阵火光，不到一分钟，瞬间全面起火。城中城大楼凌晨2点54分火警，一直到早上7点17分全面扑灭。疑似一楼爆炸起火，大火延烧4个小时，共120户受困火海。大火总共延烧了4个多小时，直到天亮才扑灭，却还有几十名住户下落不明，警消立即展开搜救行动。失联住户的亲友纷纷从外地赶来，看到死亡人数不断增加，大家心里都有了最坏打算。交警到向消防人员下跪，因为短发女子年迈的双亲都还受困在高楼层。我爸妈，你爸爸还在上面是吗？他在救了，他在救了。早到现在，真的没有看到我的名单，所以我现在就想说。家人们，
到底有没有走了？我想再回来。从凌晨3点多找年迈双亲，快10个小时失去音讯。戴小姐高举写着8楼13的白纸，希望有人告诉她爸妈是生是死。我是说出来了没？还是还在里面？员工没上班，园艺店老板娘也到现场找人云梯车救下人时意识不清，脚一直甩一直甩啊，把那门甩开啊，我就从那边爬出来。经过一整天的搜索，总计大火造成46名住户死亡，43人受伤送医，成了台湾26年来死伤最惨、史上住宅大火第二严重的灾害，仅次于1995年台中味康餐厅大火夺走的64条人命。只是这把城中城大火究竟怎么烧起来的？高雄城中城大楼总共46人死亡，各楼层统计，9楼伤亡最惨重，22死6伤，其中楼梯间就有3人受困死亡。火警致命关键，除了发生在凌晨，弱势长辈难逃生。第3点，1到6楼商业用玻璃帷幕如同火炉一样闷烧，19年没申请公安，建材也不符合消防标准，甚至楼梯间堆满杂物阻碍逃生。楼下可无管理员啊，太人放火咧放火烧嘛在。最新监视器曝光，凌晨2点53分出。现可疑身影，20秒后起火。案发前有民众听到疑似情侣吵架，目击乱丢烟蒂。跟这里冤家嘛，叫唔是，叫做是可能烧着疼无咧惨叫。应该是。一开始我们以为是吵，就是有人在打架，然后后面才他下来看才知道。是然后我就打电话。楼下已经嘛，高速上爆炸了，不然爆炸一死啦，你啊，我第二声爆炸，吓你大个。不过消防队认为，可能起火点在1楼电线走火，浓烟迅速往上窜，大楼全面燃烧后，左侧浓烟密布，受困住户都跑到高楼层等待云梯车救援。疑似1楼电线走火，开始燃烧，全面建筑物燃烧之后，烟都往这边烧。根据民众说法，警方带了4人回去侦讯，而除了追查起火原因，城中城的老旧缺乏管理，绝对是火势加剧的主因。明显高雄市政府没有积极介入，间接导致悲剧发生。浓烟从高楼不断窜出，民众不顾危险，站在窗边大喊救命。消防人员拉水线灭火。这是1999年的城中城大楼。危险啊！危险啊！我爹打电话讲，紧走，紧走啊！时隔12年，曾经风光的住商大楼惨遭2次无情大火。时间倒转，回到70年代，城中城位在最热闹的盐城区，12楼高2层地下室，还有舞厅、商场、电影院，顶楼加餐厅。当时一平地就要30万。随着时代变迁，商圈转移，加上大火无情吞噬，大楼变鬼屋，单身小套房不到20万，还没人买。百货公司算上老的上温暖，四十年前伊涂骹一片地有啊吼，就爱30万，啊开三个月就倒啊，爱财力无够啦，经营不善啦。山东城啊，做迄个怎样伊啊，游乐场啊，他家算是边上老的嘞，遐闲杂波拢。这边是产权不清楚，都就是游民才会在上面，因为有时候上面是没水没电的。我吧，我较皮的，唔爱叫啊，所以就是跟恁做一个临时的管理员来给管理。今仔有装15支的灭火器。风光一时的商场2001宣布停业，法律规定停业不用公安申报，16楼以下大楼也不用。从2001历经县市合并，换了4任市长，这栋大楼等于没人管。执行由我们的消防检查。他在1、2楼就拦住了我们，就没办法进去。但是我们有依法公告张贴在这里，要向所有的患者以及所有的市民朋友致上最沉痛的道歉。市府消极处理的态度立刻引来外界抨击，也掀起了政治风暴。特别是市长陈其迈，他曾在政论节目抨击类似味康大火事件，政务官就该下台负责。顿时负面声量狂飙，受灾住户及家属更无法接受。根本就没有什么消防器材，哪里有？这边哪里有什么消防器材？这边就是围楼，就是我说这个是边缘人啊，没有人在管的，这本来就是市府的管理疏失，这个官啊，所以我们自己要自保，大家都要自保。动线，你跟他供应动线是更不要紧，主要要有管理人员。你想想看嘛，都没有人在管的大楼，会不会出问题？这个一定的嘛。城中城大楼1到6楼在停业后不用申报公安，19年没人管，但7到11楼被归类私领域，没有管委会、消防局看到栅栏门贴张公告就走人，责任居然推给这道栅栏。怎么说？没挡住，那不可能。
可以开吗？政府没有权利吗？这个不是儿戏嘞，是人命关天的大事情嘞。来推卸责任的说法，国家也可以吗？四十六条人命，国家也可以吗？安全问题是我们的生命在这里呢。我唔捌看过，但这执行力不好了。没有要谁来下台负责呢？对于我而言，我是觉得，深切的反省，我也不会回避我的责任。警方调阅周边监视器，锁定起火地点在受灾茶行的隔壁房间。一对情侣疑似争吵，双双离开后，房间里就窜出了火光。最重要的是，警方找到重要目击证人。一名黄姓住户下班回城中城，走进一楼就发现案发房间里有一个双人座沙发，坐垫正在窜烟，而上面有暗暗的红色火光。几秒钟后就轰一声，火势烧起来，直窜天花板。他跑去找灭火器，找不到，回头一看，火势已经迅速燃烧，就要大声呐喊呼救，要所有人赶紧逃命。哦，会哦，对对对，哦，就烧起来，哦，我快人走，哦，这烧大嘞，无到一分钟嘞。起火点就在一楼，爆炸瞬间画面曝光，短短不到一分钟，火光炸出来。传出起火原因就是这对情侣在茶具行吵架，检警在现场找到疑似香炉，用八宝粥罐装着，成为关键证物，跟这对情侣一起带回地检署。是不是当天在那边喝酒闹事，造成这个火警啊？黄姓妇人狼狈上铐，还凶狠瞪人。她一开始说跟男友吵架，为了驱蚊才点沉香，离开有把香灰丢进垃圾桶。后来改口把香灰带走，没想到又三度改口，自己全忘了。警方将他由证人改列嫌疑人。深夜和郭姓男友大吵，男友气愤离开，红女点将驱蚊，又找朋友来茶具行抽烟喝酒聊天诉苦，疑似就是香灰引爆这场大火。他们现场有点的檀香粉，但是其实他就是否认纵火，他只是点蚊香，他的靠。大概他是有这样的一个供述，有点的檀香粉来驱蚊虫，但是这个研判有可能有可能是会导致闷烧，而进而有这个火警。到底有没有纵火？黄姓女子说辞前后不一，一开始说不知道，接着改口说丢垃圾桶，又说有把香灰带走，与男友都被列为火警嫌疑人。纵火嫌犯黄哥哥除了名字让人很难忘记外，警方一查他的背景也同样惊人。50岁的他，绰号豆花阿姨，有妨害自由、强制罪和恐吓取财的前科。2012年，他曾吸收中辍生，教唆少年丢汽油弹，被地方形容为恶霸母女党。2021年还当街被砍，案发那年警局通报记录就有5件，还是制评专案的检诉对象，完全就不是一个好人。你觉得自己有冤枉吗？我你觉得自己冤枉吗？你哪里冤枉？你当然冤枉，你可以说一下吗？疑似纵火的黄姓女子一言不发走出警局，15号深夜将黄姓女子收押并进监。没有。另一位郭姓嫌疑人经检方讯问过后，以60000元交保。郭姓男子步出高雄地检署时，不断向媒体强调自己没有犯罪，也没有害人。你们想要跟家属说什么？我没有害人，没有害人。没有他杀了我妈，我姐身体很健康嘞，我没有办法原谅他。数十个受灾家庭气愤难耐，平静的生活被黄哥哥一夕全毁。但更无奈的是，他没有确切的纵火动机，只有涉及过失致死罪，最终也只能判刑5年。与46条无辜人命相比，谁能接受？城中城大楼一楼外大马路，家属排排站，下午2点时间一到，举行招魂仪式。家属哭喊大火中过世亲人名字，寡不会带回家，但有些罹难住户家人没来，由里长或区长代为寡不会。
火警发生后，当时来寻找妈妈的戴小姐情绪崩溃，把罹难的妈妈带走，而幸运救出火场的哥哥被呛伤，也要请假出院招魂，场面哀凄。这种温暖啊，拥护人。城中城大火第四天，内部画面首度曝光，住户回火场整理家当，地板墙壁全熏黑，楼梯间阴森灰暗，沿路走下楼，墙面斑驳，电线外露缠绕，还被堆放废弃家具。民国70年，第一任屋主说，当时城中城就问题一堆，每一个楼层的走道的那个灯都是用那个石烛光的在用亮而已。老鼠、蟑螂那个是从那里面的一些管线跑进去，为了要省钱的关系哈，最后就剩下一部电梯。因为出入复杂，环境脏乱，修缮费一头拉苦，跟建商还有土地十分纠纷。陶先生的爸爸当初花60多万买下一间，民国86年20万卖掉，认赔杀出，还曾发生管理员被电死。案发第四天，城中城大火爆发一起案外案，其中一名死者许世坤被呛死在房间里，还有大面积的烧灼伤，但他是住在一楼，为什么逃不出来呢？竟然是被他的亲哥哥给害死。怕哈威个，才讲一个啦。弟弟就住在一楼茶具行旁边隔间，打完两通电话后就联络不上。住在对面大楼的许先生从下楼救人，但火实在太大，根本进不去。感谢你这位啊，会见也不要找我去了。附近居民爆料，许先生弟弟在茶具行打工，一天只赚200元，住的隔间游民也曾经住过，但只要他喝酒就会闹事，连哥哥都打。兄弟俩沟通后，弟弟晚上反锁屋内，白天再由许先生开锁上班。就是喝酒会闹事是确实的。哦，他会怎样呢？会骚扰人家啊，对人家大小声啊，咆哮啊，怎么的啊？是顾虑到他不要骚扰到别人，也是顾虑到他自己本身的安全。锁门的哥哥被移送地检署，但考量他们特殊的相处模式，最后被无保请回。法院考量，若没起火，弟弟也不会死，哥哥最后没被判刑。而另一方面，消防局等单位重返城中城现场调查，为何小小火势会蔓延如此迅速呢？终于找到了致命原因。城中城火警为何会酿成重大死伤？消防单位重返火场找原因，才发现竟然是各楼层的防火安全门和废弃电梯门统统被拆走，导致完全无法防火隔烟，也就是造成七楼以上住户惨重死伤的元凶。因为一到五楼的防火安全门，不管单门还是双门，全被拆掉变卖，甚至早就废弃的北侧电梯，也因为电梯门被拆除，电梯紧加上安全梯空间形成烟囱效应，完全没有防火隔烟功能。造成七楼以上住户惨重死伤。楼梯的防滑垫都被人家偷了，那铜条了。我刚刚用听的，那是防火门了。知道了。我委员会要求你，之前就求助无门了，里长也不管。我姐还在讲，那一个月要缴500块的管理费。那天在看，为什么没有管委会呢？他们的钱缴去哪里啊？那杂物呢？因为没有做好管理，它火势蔓延的速度就会变快，加上它的防火门目前看到有些已经被拆掉拿去卖。黄护机制几乎失效。回到大火最核心的问题，黄哥哥为何要留下那把火苗呢？警方调阅他跟男友的通联记录，发现前一晚他跟一群人在城中城喝酒聊天，郭姓男友11点回来后，黄哥哥因为怀疑他跟前女友藕断丝连等等，还要去找前任，醋劲大发。男友离开后，他独自借酒浇愁，心情却越来越差，不断用 LINE 打给男友都没接，接着传了一连串语音讯息：“你嫌弃我没钱，欺骗我的感情，闪避我，现在正在前女友身边温存。现世报很快的，赶风就陪你一起疯。”结果这些讯息全被男友已读不回，他一气之下就把香炉里的灰烬倒在沙发上就离开，促进之火苗最终燃成了夺命之焰。警方更查出遭到收押的纵火嫌犯黄哥哥在失火前醋劲大发，怀疑男友跟前女友藕断丝连，喝了4瓶啤酒跟半瓶高粱酒回家私讯男友，把你当宝却放不下前女友，我有前科就来玩一次看看。酒池老鼠啊，你阿得抓小妹做干咩？常咧食酒诶。黄哥哥始终狡辩，说辞反复，否认纵火。被警方痛批，只因感情猜忌，心生怨恨，点火滋事，饭后毫无悔意，以杀人罪起诉，并求处极刑。郭姓男友则获不起诉处分。
然而第一次开庭，黄哥哥仍主张没有纵火动机跟故意，高喊我没罪，还说跟男友没有感情纠纷，反咬是陈忠诚的管理疏失、防火门失窃等等才是主因，被害者家属无法接受。怎么可以这么这样自私？因为 你的感情这样子，你看拖四百人，遐拢是艰苦人诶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然后你在法庭上，你还一直在狡辩说我不是故意的。你为什么跟我一个笑脸来，一块去找鬼娘嘞？就是因为他这样子的那个故意句话，这样子就还大家都这样子就走了。遐防火门早就拆掉啊，不是一栋、两栋、三栋问题，几若栋就拆掉啊。啊，即马楼卡规片拢无倒啊，拢有我毛迄、那个雨。嘿，拢依然有啊！做这个黄哥哥，伊嘛常常伫遐咧酒伫遐咧饮酒，啊，昏头乌白蛋啊，点蠓啊，蠓啊香啦！啊，所以你甲想，伊迄个是因为失恋啊，感情的问题，想讲啊，你逼我你死死的安尼啦。黄哥哥一二审都逃过死刑，判处无期徒刑。他就说，如果法官认为是我的过失，觉得判五六年是可以接受，无期徒刑太重了，害怕被判死刑。如果将来有机会出狱，想当游民，因为游民可以得到很多现金补助，政府对游民的补助跟福利很好。而法官没有判死的理由，是因为他并非直接杀人故意，依据两公约无法判死。2024年1月25日，最高院驳回上诉，三审定谳。那当初的话，我也想逃啊。我们打开的话，整个走廊都是烟呐、啊。都是烟雾弥漫呐、啊！我赶快走进屋里面的话，赶快把门关上，我怕走到的烟又过来。赶快到浴室里面，然后水桶啦、脸盆有没有？能放水的通通放水，然后棉被啦、毛巾啦，对不？能够进水通通进水。然后我就窝着，然后把门轻窝住呼吸，我就窝在那个阳台有空气的地方。很多人都是因为要逃命逃错了，而他死掉。通常这种事故的话，都是因为被烟熏熏死的，你懂意思吗？不是被火烧死的。那你看七楼以上根本就没有火啊。身处火场，有正确逃生观念，一样能存活下来。真实幸存者的经验值得大家学习。而陈忠诚大楼在案发后隔年拆除，现在改建成了公园，结束了40年鬼楼的历史。监察院虽曾对高雄市政府及内政部的怠惰提出纠正案。然而46条人命的过错，似乎也只由黄哥哥一人承担，这样足够吗？我是小Z，我们下期见。